我为将军生育5子4女，待我满头银发时，主母床前，我的儿女衣不解带，嘘寒问暖。独我一人蜷缩在16园中，病着、痛着、苦苦煎熬着。我这一生卑微过、挣扎过、奋力一搏过，到头来终不过是这偌大将军府里的过客。我于将军而言是一个污点，玷污了他与主母伉俪情深的佳话；我于主母而言，只是见证他与将军情深似海的玩意。我想娘亲了，想爹爹了，想老太君了，想桃红了，想要离开这里了。我14岁入将军府，但因将军府主母体弱多病，难以生养。入府前众女子由教养嬷嬷一层层筛选，3寸金莲能否站稳于碗中，纤纤细腰是否弱柳扶风，腰臀形状是否满如圆月。腰如弱柳，臀满如月，是个能生的，就留这一个，剩下的打发了。他皎皎如天上月，仅仅一个淡漠的眼神，就让我觉得自己只是他脚下的泥巴，只想把自己滴入到尘埃里。将军，入门后第2天，妾身给主母磕头敬茶。将军与主母并排而坐，我余光里看到的都是他对主母的心疼与愧疚。我只是一个14岁的小姑娘，在颠沛流离的生活中，还来不及憧憬举案齐眉的美好姻缘，就已经永远的失去了。好孩子，拿着吧。我知道我的幸福永远都不会有了。从此之后，我在将军府上是一把椅子，一张桌子，仅供主人使用而已，不过是如同用旧的器皿，最终被主人随意丢弃。将军只在我容易受孕的日子里同房，我的声色与疼痛在他看来不过是麻烦。我的肚子很争气，入府2个月后，我的月事迟了2周。老太君请了郎中来。恭喜，你有孕脉。诊断有孕后，我的存在感更低，被更深的雪藏在这方院落里。主母免了我的请安，老太君派了贴身丫鬟桃红来照顾我，并给了我许多赏赐，而将军则完全从我的生活中消失了。孕期的日子难挨，头3个月我吃了就吐。桃红见我着实可怜，禀了老太君，在这小院里布置了小厨房。桃红，这合规矩吗？万一……主子不用挂念，这原是府中的惯例，自太祖起，凡有孕者皆可在孩子满岁前特设小厨房。孕期3个月后，难挨的孕吐终于结束。在一个黄昏，将军踏着晚霞而来，妾身恭迎将军。爷，晚上要不要留膳呢？去吧。我的心中更加害怕，小心地站在一侧。将军拿起案几上的书随意翻看，又挨了2个时辰，将军却什么都没说走了。第2天嬷嬷上午，嘱咐桃红撤了小厨房。主母说了，从今日起院门封闭，除每日吃食，任何人不能随意出处。我心中忐忑害怕，于惶惶不安中，我终于生病了。我烧得迷迷糊糊，只隐隐约约看到床前的人影。老太君似乎来了。饮食上要格外注意，切不可食用辛辣油腻之物。我于3日后清醒过来，老太君特意派了嬷嬷送来各类补品与首饰。我虽出身市井，也看得出价值连城。老太君挂念你，特意让送来这些。妾身谢老太君厚恩。院里小厨房重新开了，老太君还说等主子身体好了，让奴婢陪您常去花园逛逛。要是想出府散心，提前和嬷嬷招呼一声，会安排护卫和轿子的，主子尽管放开心。我感激老太君，花了1个月的时间，抄了2本佛经送给老太君。你的字很漂亮，这样漂亮的簪花小楷，颇有大家闺秀的风范。妾身父亲是名秀才，于乡间设私塾育人，妾身是家中独女，父亲平日里多有教导。自老太君处回来后，我便闭门不出，央了桃红为我寻了字帖，每日在院中晒晒太阳，练练字帖。桃红还有身边的其他2个丫鬟平儿与小满，正是贪玩的年纪，我不愿他们因我之故一个个老气横秋，便偷偷与嬷嬷商量，置办了些玩物。主子开口，老太君自然是依的。阳光洒下屋檐，这样的日子正好。转眼到了除夕，我的肚子已经非常大了，
郎中也一再嘱咐，生产不过是这3、5日。城里有名的产婆早早安置在院子里，老太君还不放心，另外从库房拿了人参，一日不落的嘱咐。我的肚子正是在除夕夜疼起来的，我明显感觉身下有东西流出，我害怕，唤着桃红。别声张，不过一妾室生子而已。除夕夜贵客多，莫要扰了前厅，请产婆进来就行。使劲儿，主子快使劲儿啊！主子，疼就咬奴婢的手，别憋着，奴婢不怕疼。桃红，我害怕，我不敢。主子，没关系的，没关系的，将军会怪我的。将军，难产，保大还是保小？胡说！我去看看这丫头，她不像服薄的人。丫头，别怕，御医快到了。娘亲，娘亲，我好害怕，别丢下我。万幸的是，孩子终于生下来了，是个小公子。我没有看过他一眼，出生后就被抱去主母院中。主子，回吧，小公子已抱去主母房中了。只有长奶的疼提醒着我，我生过一个孩子。老太君比往日更加怜惜我，嬷嬷总会夜深之后来院中细细叮嘱。桃红比往日更加尽心的照顾我，我自己私底下偷偷的做些孩子的小衣服。被桃红发现后，她红着眼睛看着我哭。主子，您这又是何苦？小公子也穿不着。第一个孩子，心中难免挂念，以后会好的。从此之后的无数个日夜，我就是这样一针一线的缝着，从深冬慢慢缝到了初夏。窗外的皑皑白雪也变成了花团锦簇，红的、粉的、紫的，一派姹紫嫣红。但我从来没有出过这个院子，也从来没有见过孩子。只有桃红可怜我，会打听着告诉我：主子，小公子今日会笑了。主子，小公子满月抓了一把剑，将军直夸向他。小公子如今都能翻身了，结实得很。教他就好。这些话每一句我都放在心里，慢慢的嚼，和这手中的针线成全了我心底最私密的想念。待到百花争放的盛夏，嬷嬷拿着500两银票交给我，她在我的面前颇有些手足无措，几次张嘴却终没说出口来。嬷嬷，这是要放我走？是将军府，对不住姑娘。我心中的石头终于落了地，折煞老奴了，老奴心中有愧，只愿姑娘今后万事顺累。我想过会默默无言的老死在院中，也想过被随意发卖，却做梦也不敢想，似今日这般拿着银两自请离去。嬷嬷，能不能让我在走前给老太君磕个头，远远看一眼小公子？这会儿小公子正在老太君屋里，老太君也是想要见姑娘一面的，随我来吧。我抱着孩子，泪水一个劲的模糊双眼，急得我赶紧去擦，生怕少看了一眼孩子。是我们将军府对不起你，你若愿听我的话，便速速离了将军府，回乡找个老实人嫁了，和和美美的过一辈子。这里的一切就全当大梦一场。你若是舍不得孩子，留在这深宅里，只会有吃不完的苦。这1年多来，我细细瞧你，能识文断字，又聪慧本分，若不是家里遭了大难，定也是父母手心里的娇娇女啊。老太君的每一句话都砸在我的心上。自娘亲、爹爹去世后，从未有人再这样怜惜过我。我心中明白，老太君是真心为我考量。像我这样的孤女，留在这深宅大院，早晚不过一夫黄土。老太君厚恩，奴婢终生难忘。这孩子本该就是主母的，今日一别，唯愿此生老太君、将军、主母一生平安喜乐。走吧，快走！我提了包袱，擦干了眼睛，由将军府后门出府。后门停了马车，车夫奉了老太君的命，要将我安稳地送回老家辽县。老太君吩咐，一定要将你安稳送回辽县。马车不过匆匆行了一日，便被手持将军令牌的士兵截下。带我回到之前的小院，一切如旧，没有人告诉我为什么，只有小满叮嘱我，今夜将军要过来，要我准备好士气，直到桶里的水彻底凉了，才被小满强硬地拉出来。小满，桃红呢？老太君喊他回去当差了，主子快换上寝衣，将军怕是快到了。
将军来的时候，我没有像往常一般起身相迎，他也浑不在意。天色已晚，安置吧。我仔仔细细地探究着他的神情，什么都没有，仿佛我从未生子，仿佛我从未离开。将军为何出尔反尔，即放我走？为何又要抓我回来？府里不能只有一个公子，将来我若上战场，小公子一人难治。况且，我也不耐烦再去应付一个新女人。将军，我不愿意。我只在告诉你我的决定。这府里数百口人依法令行事，奴婢更是如此。我满腔怒火，不敢再宣之于口。一介奴婢还不是任打任杀，但我心中残留的一点点自尊，让我难以主动上前服侍。将军见我不识好歹，冷冷地拂袖而去。我与将军不欢而散，却不想第二日院中小厮7、8人掀砖挖土，似要修整院子。将军一早吩咐，务必给院里种上一排石榴树，寓意主子多子多福。将军可真是看重主子啊！多子多福，将军是要多子多福的。将军还赐了名，往后这儿就叫石榴园。将军说大俗即大雅，这可是咱们院子独一份的恩宠啊！我不耐烦听下去，又担心面上生分惹人生疑，便借故甩了丫鬟小厮，一个人回到内室。我一遍遍地在屋中转圈，可一切就像我既定的卑微的命运，无论怎么转，始终走不出这个屋子。将军的意思不容置喙，老太君的金口玉言都能驳回。我想要再离开，只能重新思量。我若惹怒将军，只怕叫我生不如死；我若留下，将军爱重主母，只怕我每生一子，日子就更难过一分。他要我延绵香火，又嫌我惹主母伤心，他只能封我的门，禁我的足，视我如玩我人微言轻。若想活命，只能任人摆布。日子且长，一切只待徐徐图之。将军再来我的院子时，我做不到温柔小意，却也不敢横生枝节。他要我便给，生生受着即可后3年。我有2次怀胎，先后生下双生子及大小姐。这3个孩子依然一出生就被抱到主母院中。将军念我识趣，多有赏赐，我从不推拒，悄悄地收拾在我的百宝箱内。及至我入府第5年，我又生下一女。将军问我要何赏赐，金银首饰，我这里数不胜数。我只默默含情地望他。想要何赏赐？妾身唯有遗愿，感念老太君当年救命之恩，如今却不能伺候跟前，羞愧难当。将军沉默，既不说答应，也没说不同意。第2日，老太君身边的嬷嬷，时隔4年，又重新踏进了小院。回来的还有我的桃红。好丫头，回来了，终于能走出这道门了。自4年前与将军大吵一架，老太君老了许多，我便带着桃红，无论打雷刮风，日日到老太君跟前伺候。奴婢今日要为老太君献上一舞。我偶然从嬷嬷那里得知，老太君自年轻时便钟爱与旖旎长舞，只是鲜有人能跳出几分风采，我便偷偷练习，多于无人处，跳给老太君看。桃红与嬷嬷直夸我貌似天仙，像，真像。老太君欢喜不已，与我讲起当年便是在中秋宫廷宴上与老将军相识相爱，尤难忘宴会上的与旖旎长舞。便是与老将军成婚后，老将军仍不忘每年中秋请京城第一舞娘来府上舞上一曲。只是自10年前老将军去后，第一舞娘也香消玉殒，老太君再无机会阅赏此舞。再见将军，是一个夏日的黄昏，我于百花丛中为老太君在跳与旖旎长舞。妾身该死，惊扰了将军与贵客，请将军责罚。起来吧。广父兄，这园中竟藏着如此惊鸿之影，当真是艳福不浅。倒是许久没见你跳这支舞了。几年来不间断的生育，我的身体亏损严重。自将军从我的腰间摸到一层肉，便渐渐不再来我院中。妾身身子笨重了，怕跳得不好，污了将军的眼。不，比以前多了几分韵味。自那日起，将军便又留宿我的房中。将军，怎么生了5个孩子，反倒跟本将生分了？妾身不敢。我心中暗暗生恨，日子却只能像以往那样。我被圈养在小院里，时时等着将军的临幸。将军昨儿又歇在主子这儿了，看来主子是要大好了。可不是，主子这几天连笑都少了，定是宠得过了头，拿捏起架子来了。小满与平儿只当我被将军宠过了头。主子不想笑便不笑吧，奴婢的肩膀宽敞得很，奴婢不笑话你。桃红，
5年了，我不知道还有几个5年。主子，要是有一天我装不下去，不想再体贴，不想再卑微，我想活得像个人，这将军府还能不能让我活？我当时以为这样的日子是难熬的，却不想将军府的苦是真的没有尽头的。将军突然说要带我出门参加国公府私宴会，在这将军府从未有过出门赴宴的先例，将军今日为何突然如此？奴婢不知，只管按将军吩咐细细打扮主子。在这将军府，少出一分风头，便多一分活路。我与陶红皆心中犹疑，只剪了素色的衣裙，并头上几只昂贵的珠钗，虽不出挑，却也不失雅致。走吧。将军见我这般，眉头微微蹙起，却也什么都没说。下车。到了国公府私宴会上，主宾欢聚一堂，觥筹交错间，国公府的小世子走到将军的身旁，俯着身子将我上上下下的打量。如此良辰美景，广父兄何不请家人再舞一曲羽衣年长舞？此种小事何足挂齿。我震惊地看向将军，京城文人雅士之间赠送侍妾，多被奉为雅士一件，更有甚者，将育有子女的贵妾赠送给子嗣稀薄的友人，更被奉为佳话。至于应有人贵客相邀，前妾赴宴舞上一曲，则完全不足挂齿。原来来此之前，他已经想好将我如舞姬般献出。在他眼里，我与这些针灸的舞姬并无分别。我若回绝，让他面上无光，明日我便是一堆白骨，没有人会在乎蝼蚁的想法。妾身好，将军调教有方。别人赞一句调教有方，将军有了牌面，他手底下的玩意才能苟延残喘的多活些时日，而我只能选择活着。自我在国公府一舞成名后，艳名远播。自此之后，京中贵人凡有宴会者，多来相邀，将军从不推拒，唯有陶红每日守在门前眺望。主子，起轿，宰相府的宴会可耽误不得。天官勿躁，小心火烛。今日我在宰相府，被府上的二公子强灌了几杯酒。官人误我堕风尘，5、6年少争缠头，一曲红绡不知数。主子别唱了，快回屋。唱啊，他们都爱听。宰相府的二公子灌了我3杯陈酿，就为了看我唱这出。主子，您别说了，求您别说了。我不唱了，陶红，我不唱。昨晚我是不是失态了？主子只是醉了，睡一觉就好了。你的脸怎么了？谁打的？是不是府里那些势利眼，还是主母那边的人？主子别问了，是奴婢自己不小心撞的。撞的？5个手指印能是撞出来的？在这将军府，连跟我最亲近的人都要因为我的无能而受辱吗？自古以来，浅妾入府歌舞，从来没有陪酒的规矩。宰相府的二公子本也只是家中庶子，原不该如此猖狂。但将军府无人过问，我只能祈求将军庇护。宰相府二公子行事荒唐，竟强令妾身席间陪酒，求将军体恤。不过只喝了几杯酒，莫要有失生非，坏了将军府与宰相府的姻亲，你担待得起吗？将军，那是您的七弟。可妾身也是为您生儿育女的良妾啊！哟，沈小主这身段，若不是自己行事妖媚，二公子那样的人家，哪能看得上一个生过5个孩子的婆子？我求告无门，宰相府的宴会又不得不去，便时常放一把匕首在身上。主子，您带着这个，万一被发现，求告无门，只能自救。若不想沦为玩物，就得豁出命去。这日宰相府宴会散后，我被一个丫鬟领着出府，道路曲折隐蔽，
我渐渐觉出不对，这不像是出府的路，你要带我去哪儿？主子跟着便是。站住！在那边，快！在那边，快！我若无恙，宰相府定会杀我灭口。只有杀我，才能活。我回到将军府休养数月，但因为刀口深可见骨，我行走虽与常人无异，跳舞却是不可能了。每到阴雨天气，伤口处更是疼痛难忍。主子，这雨一落，您的腿就钻心的疼，这舞怕是再也跳不了了。跳不了好啊，若我不残，宰相府为了掩盖二公子的丑事，早就让我死无全尸。宰相府这几个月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先是我与府中丫鬟被江湖刺客重伤，后有府中二公子当街强抢民女，大公子被传欺凌百姓，宰相府一时间臭不可闻。我听到这些的时候，只笑人间太可笑。我当初的拙劣表演，竟也能牵涉出江湖刺客来。不过这正是我想要的。若我无恙，宰相府为掩盖真相，我就只有死路一条。但因主母心中忧愤，将军便寝食难安。他常于夜深时于床榻间折磨于我。从前他不喜我，尚有几分贵公子的骄傲。如今我容颜渐衰，又曾沦为舞姬，辗转于京城高门大户之间，他待我更无一丝怜惜。将军，听闻宰相府大公子和二公子接连出事，主母忧心，将军也该多陪陪主母。你也配提彩兰？若非你这贱人惹出刺客，宰相府何至于被言官盯上，落得满城风雨？可是今夜阴雨绵绵，我腿伤难愈，这四四方方的床幔与我恰似人间地狱。我哭号惨叫，求着有人能救救我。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！我以为我要死，却看到陶红冲上榻来，将军完全没有防备，被陶红一掌从我的身上推下。放开我主子！将军双目赤红，一巴掌将陶红扇到床下。你找死！我眼见着陶红撞到花瓶，直接倒在一堆碎片之上，我心中惊痛不已，挣扎着从床上直接扑下去，一路跪爬，一点点的靠近我的陶红。本将倒要看看，这主仆情深能撑到几时！我竟怀了孩子，我连他来了都不知道。我的孩子，主子，你醒了。陶红呢？叫她来。陶红姐姐死了。陶红死了？陶红死了，孤零零的一个人死在柴房里。她是被折磨死的，受了伤，无人救治，躺在柴房里，甚至连一杯水都喝不上。陶红，你就在那里面，连口水都没喝上，是不是？老太君远在寒山寺中祈福，尚未归来。16园又重新上了锁，现在园中人人自危。我也总把小满认成陶红，一时清醒，一时糊涂。院子的人也越发懈怠，人人都紧张着外面的消息，提前谋求出路。听说了吗？主母肚子里那个也没保住，宰相府接连出事，主母忧思过度，太痰了。难怪将军那晚发那么大火，合着是在主母那儿憋了气，来咱们这儿撒火呢。可怜陶红姐姐死得不明不白。呸！什么不明不白？我看她是平日装的规矩，背地里骚浪的很，想趁主子有孕爬将军的床，结果富贵没捞着，丢了小命。你说什么？我脑子里绷着的那根弦，嘣的一声断了。我糊涂的时间越来越多。大部分时候，我都枯坐在贵妃榻上，看着窗外的石榴花，呵呵傻笑。主子，该吃药了。陶红，你是陶红吗？主子，我是小满啊。我疯了，开了，桃红了，满山遍野都红了。3个月后，老太君祈福回来，看到我这般模样，丫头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陶红呢？老太君，陶红她3个月前就没了，又被突然告知陶红死了。老太君惊怒之下一病不起。红了，吐红了，真好看。
半年后，将军来看我，我对着他呵呵傻笑。大将军，吃糖吗？是我，对不起你。16元不详，把他送到乡下的庄子里去吧，别让主母见了心烦。他对不起我，然后将我远远地打发到了庄子上去。我到了庄子上，又冷又饿，管事的也总骂我是疯子。再后来见我无人问津，对着我更是非打即骂。死疯子，整天只知道吃。没人要的货色，打死了也没人问。直到老太君身边的嬷嬷来接我，将我送到老太君京郊的雅园。这本是她的嫁妆，依山傍水，漫山遍野都种满了桃花。嬷嬷给我梳头，给我洗澡，每日里将我打扮得干干净净的，又请了郎中来看。是癔症，身体虽无大碍，心却锁死了。他这是自己不愿意醒来呀。好姑娘，咱们在这等春天，春天到了就好了。我来的时候已是深秋，嬷嬷一直陪着我。姑娘快看，桃花红了，红了，桃红了，桃花红了，桃红了，漫山遍野的红，也是柴房里洗不干净的红。可这血债还没人来偿。雅园的桃花开在山上，也开在我的心里。我的病竟一点点的好转了，乍一瞧，与之前并无二样。我随嬷嬷返回将军府，老太君的精神也好了许多。时隔1年后，我们又能坐在一起，安安稳稳的吃个早饭。回来就好，看你这气色，病总算是大好了。多亏了雅园的桃花，让妾身想通了许多事。今晚便宿在我这院里吧，省得回16园触景伤情。老太君的美意，妾心领了，但16园到底是妾身的家，总要回去的。我回来的第3天，将军再次登门，我笑意盈盈地给他奉茶，这对将军很受用。本将原以为你这辈子就这么毁了，没想到竟出落得比以前更如此。爹是那一条命都是将军给的，若不能伺候将军，活着也没了念想。晚间于榻间，我使尽浑身解数，勾得将军行难自控。将军待我也越发温柔。我陪伴将军近7年，为将军生育3子2女，得到的只是沦为舞姬，被人羞辱；怀有身孕，被人殴打；绝望发疯，被人遗弃。如今再见我，他心中那一点点难得的愧疚，因为我的温柔小意，一点点的放大。我于这小小的16园里，依靠这一点点的愧疚，如履薄冰的谋算着。我对将军更加温柔如水，也更加谨慎卑微，更是在未跨出16园一步，连老太君也不见了，只每日于园中读书练字。将军来时，我言笑晏晏；他有时不顺心，动辄对我横眉冷对，我只乖巧地跪在他的身侧，像一只小猫，只等他心情好了，撸撸毛，他就开心不已。还是你这里省心。彩兰若有你一半贴心，我这一生便真圆满了。主母是天上月，向来都是最好的。我与彩兰自幼相识，她性格孤傲，却自小才名远播，就连皇后对她也是多有宠爱。犹记年少时，她调皮闹着摘果子，我便站在树下高高的举着她。她爱热闹，流连市井繁华，我便扮作小厮，日日守在她的身旁，既不毁她清誉，又能护她周全。每每下了学堂，我早早跑到东市买了年糕给她送去，在她家磨磨蹭蹭至晚间。那时候母亲总是笑话我，说我是破出门的儿郎。将军与主母两小无猜，自是与别人不同的。彩兰的胆子也大得很。我们成婚不久，陛下便急召我出征，我不舍却无奈。不想那丫头胆大包天，对外谎称生病，闭门谢客，却悄悄扮作商旅，一路随我来到边疆。我这一生定不负她。主母待将军的情谊，自是天下无双的。可她最近总是不快和，你可有法子逗她开怀？就连与主母闹了别扭，她也会询问我能不能想法子叫主母开怀。主母既然留恋市井繁华，不如将军学个变脸，定能逗得主母开心，比得上世间的任何珠宝。变脸，妙极！本将晚点就去寻个师傅。将军，戏演久了，可就分不清哪张是脸，哪张是面具了。将军与主母的感情越来越好，来我这里的时间也越来越少。只有与主母置气时，他才会来我这院子里坐一坐。他来的次数少了，却比之前待我多了几分怜惜。彩兰最近心情大好，说我那变脸戏法有趣的很。这些日子倒是委屈你一直闷在园子里。只要将军和主母和美，妾身在这方寸之地守着，也是甜的。你没事也多到花园走走，成日窝着，再好的身体也垮了。7年岁月已逝，这个多次封我院门，逼我一生蜷缩在16园的男人，7年后终于松了口。我原也是配在这将军府里走一走的。妾身谢将军恩典。7年的时间，我第一次站在了将军府的后花园里。主子快看，这边就是大假山。奴婢进府6年，还是第一次陪您来这儿呢。
是啊，将军府很大，7年的时光里，我却只走过2条路，一条通往后门的路，从那里入府，又从那里夜夜辗转在高门大户之间；另一条是给老太君请安的路，顺着小路于清晨和傍晚悄悄地来去。主子，是大公子和2小姐。听说最近京中流行打马球，改日我们也去试试。好啊，大公子好，2小姐好。哪来的脂粉味儿？真冲！主子，他们可是您亲生的，怎么能？他们不是我的孩子，他们是将军府的嫡出子嗣，是主母的骄傲。边疆战事再起，天子命李广副将军即刻挂帅出征。主母第一次喊我去主屋问话，这身段脸蛋儿比之主母差远了。都退下，将军不日将挂帅出征，此去生死难料，归期难定。我本想亲随，奈何孩子年幼，老太君又病重。你伺候将军多年，他用惯了你，这次你陪他去，用心伺候。待此次归来，我便做主放你归乡。此事我已禀了皇后，虽不合礼数，但也不是没有潜力。你只管安心跟着，遵命。我于7日后随将军部队出发，长途跋涉1个月后到达廖城。廖城内人人皆露惊慌之色，大街上人烟稀少，且皆行事匆匆，偶见路边孩童，更是哭啼不止，个个面黄肌瘦。主子，这儿瞧着真怕人，像是要闹饥荒了。大将军持古符接管城中一切事务，原房主定是跑了，这屋里值钱的都搬空了，能有个落脚的地方已是万幸。去灶间忙活吧。这城里乱得很，你要是怕，就别出门。将军在哪儿，妾身便在哪儿，不怕。归乡，你们李家欠我的血债还没还清。廖城易守难攻，将军改变前任守军的作战方法，只守在城中闭门不出，任敌军在外肆意叫嚣怒骂，甚至遣使为将军送来女人衣物。此时已是隆冬，北方草原地区本就缺衣少食，廖城久攻不下，城外的士兵已见有溃败之态。但廖城内也是哀鸿遍野，战事旷日持久。城中富商曾联手哄抬物价，将城中银钱剥削几轮，炸无可炸，又纷纷举家搬迁，空留一座千疮百孔的城。将军，城中粮草已断，富商跑光了，再不开城门，将士们要哗变了。开城门必死，传令下去，本将已有妙计。军师部下皆愁眉不展，谋士贾宇秘密地给将军提议：西出1里，有一天然粮仓，那是辽县，皆是老弱妇孺，无兵驻守。将军，成大事者不拘小节。调暗卫，扮作土匪，带回来的说是京城粮草。几日后，将军悄悄指给贾宇一支暗卫，带回满满几车鲜肉，倒是京城粮草已到，与民同庆。城中老幼皆欢欣鼓舞。圣上恩典，京城粮草已到，今晚全城分粮。我于夜间战战兢兢，几次从梦中醒来，大喊大叫：“辽县，我的故乡！”将军一巴掌呼在我的脸上，直骂我妇人之仁。妇人之仁，再敢乱喊，本将割了你的舌头！我惊战不安，却不敢再打扰将军休息，只蜷缩在床角，睁眼到天亮。待到鸡鸣，我匆忙收拾了自己，给将军做了几碗素菜，又服侍着将军用餐。坐下，陪本将吃。妾身不敢。跪下！将军难得对我有几分怜爱，唤我坐在一起，与他同时，见我依旧魂不守舍，则令我跪下反省。此事若在城中泄露半分消息，我拿你试问。辽县就这样没了，因为靠近边疆，连年募兵，村中男丁多战死沙场，老人失去了儿子，女人失去了丈夫，却有嗷嗷待哺的孩子难以养活。待爹爹带着我和娘亲来到此地时，这里的女人多是做着皮肉生意，养活着一家老小。这里声名狼藉，不断有守城士兵或者往来商旅之人来此寻欢作乐。爹爹怜惜他们，但自己身无长物，只能尽自己的一点绵薄之力，在村中设立私塾，孩童无论男女，皆可于此读书，不收束修。他们那么努力地活着，却依然逃不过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的命运。将军不过自导自演了一出土匪戏码，整个辽县便因此毁灭。辽县没有了，邻居家的小黄狗和爹爹私塾里努力攒钱，约定要上门娶我的小小郎君。
全部都没有了。我终于无香可返了。将军至此1月未归，只派了小厮取走常用衣物。待我再见到将军时，已是满城欢呼，敌军已退，料城安矣。将军亲率一组亲兵，夜袭敌营，烧其粮草，声名大振，满城百姓无不欢欣雀跃。将军见到我，意气风发。沈清，本将回来了。我与他翻滚床榻，昏天暗地。将军田足与我相依于床榻，缠绵不已。之前的不愉快，仿佛从未发生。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，往后这疗程便是本将说了算。将军神勇，妾身自当一心伺候。辽县上百条人命，在你眼中不过是过眼云烟。李广粗，我等着看你从高位坠落。料城危机已解，但城中百业凋零，府衙知府出身寒门，难以支撑。而将军出身高门，京城姻亲、子弟、同僚不计其数。将军夫人深得皇后喜爱，将军本人又胜券正拢，于此地大刀阔斧的改革一番。圣上命将军留下。此后5年，将军与富商握手言和，大批富商陆续返回料城，城中百业渐渐兴旺。这5年中，北方敌寇每年秋冬依然屡次侵犯，将军伤其精锐，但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，一时之间难以杜绝。料城内百姓只知李广富将军，而不识当朝天子。时间又过去2年，在料城的这7年，我先后又生育2子2女。孩子半岁后，随奶娘返回京师，仍放在主母名下。主子，将军吩咐了，小公子和小小姐该启程回京了。又是回京，交给主母抚养吗？是，将军说主母那里的教养才是最好的。我与几个孩子每年不过除夕得见一面，7年4次生离。去吧。去了京城，便忘了这料城还有个生母。前些时日，天子急召将军回京，然而北方敌寇突然大肆进攻，将军不得不留守料城。休战之后，外族入府。天子急召，他却因嫡媳抗命。李广富，你的野心终于要藏不住了。待到第8年，天子一天3次下令召回将军，并随信奉上主母的头上不摇。圣上这是在逼我。传令下去，三军整备，即刻回京。将军终于决定回京了。回到京城，我先去看了老太君。老太君已经认不得人了，身边伺候的老嬷嬷也已经故去。如今在老太君身边伺候的人，看着虽也尽心，却只把老太君当木头人般伺候，院子里死气沉沉。主子别看了，老太君早就不认人了，伺候个木头人，真是晦气。我知道老太君定是不喜欢的，放肆！我便恳请将军自己留在老太君身边伺候。将军许我白天伺候，晚间依然回16员。我如今已经29岁，又多年在料城风吹日晒，容颜早已不在将军。虽已经年过40，却依然英姿勃发。料城8年，连你也老了。妾身容颜不在，只要能伺候将军就好。老太君快要不行了，你多陪陪她。她虽然不是我的生母，却对我有养育之恩，你待我多尽尽孝。妾身晓得了。如今回了京城，你也多置办些衣服首饰。沈清，这辈子也就你最顺我的意。将军，妾身这一辈子也只剩下您了。李广富，我就快要把你亲近的人一个个都送走了。回京第2年，老太君去世了，走的时候身边只有我一人。那是一个明媚的清晨，老太君的精神出奇的好，她唤来院子里的管事，拿了账本与我一笔笔的核对，铺子、庄子和许多书画、砧碗，这些都是她的嫁妆。待她去后，留给我傍身。这些铺子、庄子，还有这几箱书画砧碗，都是我当年的嫁妆。老太君，您先歇着，这些往后再看。不，没时间了，这些都给你。在这府里，没钱傍身是不行的。老太君一会儿又迷糊起来，一遍遍叫着我乔姐儿，那是她唯一的女儿，婚嫁不过1年，就不幸死于难产，一尸两命。没钱傍，乔姐儿，我的好女儿，你来看娘了。是，娘，乔姐儿在，乔姐儿一直陪着你。待到太阳升到正午当空，日光正好，老太君永远地闭上了眼睛。主子，老太君走得冤了，你要为老太君做主啊！你说什么？老太君身子虽弱，却不至于突然撒手人寰。老奴在今日的药渣里查出了红花与断肠草，有人在药里动了手脚。药是谁送来的？是主母院里的人。我抱着老太君坐到傍晚，
心里最后的一点暖意层层剥离。他悉心教导将军，替老将军守住了将军府。他从不苛责主母，省去晨昏定省，早早给予中废之权。就连我卑贱如尘埃，也得他多年照拂。这府里没人真心待他，连我也是在利用他。老太君，您走好，剩下的债我替您去偿。待到第二天清晨，丫鬟们推开房门，惊吓不已。我竟已是满头华发，将军与主母也姗姗而至，从我手里抢走老太君。疯了，真是疯了！来人，把他拉开！老太君死后极尽荣宠，哀乐3日不停，圣上亲临将军府，追封一品诰命，并大赦天下。老太君去世后，子孙皆要服丧3年。但是大公子已经年18，只能尽快成婚。婚事由主母操持，定的是宰相府的嫡亲姑娘，两家人亲上加亲，纳采问名，纳吉，纳征，请期，亲迎，快速过礼。日期也很快定了下来，而我孤身一人，被主母下令锁在16园中。此时小满早已嫁人，园中只有一聋哑婆婆，一日3餐，有时有人送，有时就不小心被忘了，如同我这个人。待到将军想起我时，我已如垂暮老人。他见我如此有意外，却又像曾经的无数次一样，仿佛一切从未发生。我依然伺候他洗漱，他依然抱着我，拨弄着我的手指。你现在可真是丑啊！是啊，妾身自惭形秽。等回了了城，找最好的女医给你调养。主母不会同意的。你别怪他，当年我许他一生一世，却负了诺。在了城看你为了孩子生离而病重，不想把小小孩者留给你。可彩兰，她哭得那般伤心。他那样高傲的人，何曾求过我？所以只是这样，便要了老太君的命吗？主府只要有一点点不开心了，便要奴婢千倍百倍的去偿还。如果是这样，那奴婢现在确实是生不如死。你不是一直很聪明吗？我是一直很聪明，我闭园不出，我寻求老太君的庇护，我从不主动出现在孩子们的面前。料城内的鬼鬼魅魅，我更是视而不见。将军，留着我，不是还有几分乐趣吗？我心里清楚得很，将军如今舍不得我，不过因为我是他的习惯，也是他心中的恶。在我面前，他可以不是世人眼中的明月，可以化作恶鬼。他的野心，他的无情，只有我知道得最清楚。他看不起我，可这世间偏只有我最能懂他。可惜你们这些贵人不知道，狗急了也会咬人的。将军留在我的院中不过1夜，主母便一病不起了。我的儿女守在他的床前，个个嘘寒问暖。我躺在16园中，形同厉鬼，桀桀大笑。些兽兽，皆因那16园的剑士。父亲竟为了他宿在园中，母亲这才起出病来。罢了，总归是我没本事，守不住将军。我的儿女们为主母不平，女儿们结伴来到16园。嬷嬷为替主母消气，扒了我的衣衫，绑于园中，赐我鞭刑。这疯婆子居然还在笑！儿子们由大公子带着跪在将军书房前，请求他们的父亲立即休了我。求父亲立即休了沈氏，为母亲证明。奴仆至我的房中一通打砸，可惜我的屋内除了被褥，不过2个摞衣柱而已。只有2个破箱子，砸了它！有奴仆为讨主人开心，兴冲冲地将夜衣褥砸在院中，里面全都是孩童大大小小的衣物，一共9个包裹。众人全都呆愣在场。将军怒气冲冲地来到院中，看到的是这般景象。这是料城8年，我做针线活时，并不避讳他。他见过几回，还嘲笑过我何必多此一举。可他不知我竟是做了这么多。跟来的儿子们和女儿们也都看到了，他们也许终于想起来什么，可是很快又别过了头。来人，把今日动手砸房的奴才全部拉出去，乱棍打死！主母第2日也踏进了16园。我入府15年，这是他第2次主动见我，更是第1次踏入16园。他出身高贵，根本不屑跟小妾一般见识。只要他皱一皱眉，自然有无数人替他出气。他只需放任不管，一切就会如他所愿。他知道我归乡心切，知道将军无心于我，所以迫我与将军同去料城。沈清，将军念你伺候多年，本主母做主，今日便送你归乡安度余生。可是他不知道，自陶弘死后，我只想血债血偿。谢主母隆恩，回你的辽县去吧。死在外面，总比死在府里脏了我的地界强。姚彩兰，你以为你赢了？将军府必须血债血偿，就从现在开始。
务必将沈小主平安送达辽县，若出半点差池，唯你们是问。请主母放心，小人们定会送沈小主平安上路。姚彩兰，你以为这车是送我去死？可你不知道，只要我活着走出京城，就是你们李家灭门之时。沈小主，离京3日了，前面山路不好走，歇歇脚吧。主子，喝口热水，这是主母特意嘱咐给您带的上路水。主母的关照，当真是无微不至。你这是干什么？蒙汗药，姚彩兰就这点耐心。沈氏，你既然这么清醒，那咱们也别绕弯子。主母根本没打算让你活着到辽县，这方圆10里有野狼出没，把你往这断崖下一推，谁知道是主母下的手？为了这一天，他筹谋很久了。要怪就怪你命贱，偏要让主母不痛快。这是在宰相府，我为了自保刺向大腿的那把匕首，15年了，我把它藏到了现在。你们主母没教过你们，困兽咬人最是凶狠吗？贱妇，看你往哪儿躲！这是断肠散，滋味如何？你这疯婆子！你们搜身时只顾着看银钱，没发现的东西可多了。姚彩兰，证据我收下了。老太君府的亲降令牌。沈主子可在？老太君生前有令，护送您回乡。沈主子，老奴来迟了。你是老太君院里的李管事。是，老太君临走前就算准了，姚彩兰那毒妇绝容不下您。他老人家早给老奴留了密令，只要您离京，老奴便带人在半路接应，送您远走高飞。老太君到死都在护着我。这是将军敌的铁证，还有辽县屠城的真相。了城8年，他以为我只是个暖床的玩物，却不知他醉酒后说的每一句梦话。他在书房见的每一个外族商贾，我都在看，都在记。我不会逃。老太君的命，陶红的命，还有辽县上百口乡亲的命，我要让将军府和宰相府用全族的血来偿。主子想怎么做，老奴这条命随您调遣。李广复在辽城功高盖主，这些东西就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你带人分2路进京，一路送往御史台，让那些文人的笔杆子先捅穿李广复的脊梁骨。那另一路呢？另一路由你亲自去送，避开所有眼线，直接送到天子的御案上。我要让这京城的太平景象在明天天亮时彻底变天。李广复，他竟敢通敌卖国，屠戮辽县百口老小，这简直是丧心病狂！老太君生前最信重你，沈主子说了，这大旗的骨头全看您的笔杆子能不能捅破这天。沈氏一介弱女尚有此志，老夫纵使拼了这条命，也要让这恶贼伏诛。一个李广复，好一个朕的公府之臣！功高盖主，却没想到他竟是个屠戮同胞的畜生。这刀，朕等了太久了。传旨，封锁城门，禁军暗中布控，盯着将军府和宰相府的一举一动，连一只苍蝇也不许放飞。遵旨。那大公子的婚期将至，让他办，办得越红火越好。朕要在那大喜的日子，送他一份灭门的大礼。将军，等大公子婚事一过，这京城便是咱们的天下了。普天之下，谁能撼动我李家分毫？李广复，姚彩兰，好好享受这最后的狂欢吧。臣有万民书一封，血泪重视100分。
弹劾大将军李广复通敌卖国，屠戮辽县百姓，罪不容诛。御史大人，空口白牙构陷本将，你可有证据？这便是你私通北方外族的亲笔信，还有辽县幸存者的纸。陛下，李将军乃国之柱石，战场厮杀多年，难免招人记恨。这些所谓证据定是伪造，意在动摇我大齐军心。末将愿以性命担保，将军绝无二心。末将愿以性命担无二心。李爱卿，你作何解释？朕问心无愧，请陛下明察。既然众卿各有说辞，此事事关重大，命刑部彻查。风波未抵前，谁也不许在意。贤婿，那老东西怕是疯了，竟敢在御前咬你。不过是几个酸文人小题大做，陛下最是倚仗本将。只要婚事一办，咱们两家联手，谁敢动我？走，去你府上，大公子婚仪的细节，咱们还得再对对。李广复，你就尽情筹划你的大喜事吧。大红灯笼高挂之时，便是你李家血债偿还之日。入王了。主母派出去接应那2个小厮的人断了消息，断了消息，3个整天了，就算是死也该有个回音。沈清那个疯婆子，就算长了翅膀也飞不出那片荒山，除非有人接应他。将军，朝堂上弹劾的事，咱们不得不防。御史台那帮穷酸文人，不过是废两声罢了。妾身总觉得沈氏离京的事透着古怪，大公子的婚事不如暂缓几日，先查清证据从何而来。臧！本将手握重兵，连天子都要让本将3分。为了一个小妾，你要坏了本将与宰相府的100年联姻。妇人之仁，彩兰，你何时变得如此胆小如鼠？滚出去！去，沿着归乡的路给我搜，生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若真叫他回了京，你们提头来见。记住，宁可错杀1000，绝不放过一个。遵命。主子，城门已经严清，但老太君当年的秘密暗道还在。姚彩兰现在一定急疯了。走，这京城的风该往将军府里吹了。这份证据送往京城最大的茶馆，让说书人连夜编排成段子。我要让李广智的名声在百姓口中烂透。主子，有杀气！带证据走，去老地方会合，快！李管事，保重！奸夫，哪里跑？姚彩兰，你真是恨我入骨，竟然连将军府的底牌死士都动用了。主母有令，格杀勿论。沈氏，跳下去，或者死在刀下，自己挑。想拿证据？做梦！他跳了！姚彩兰，你以为我会拉着证据陪葬？太小看我沈清。天爷呀！大将军李广复竟然屠了整个辽县的城！畜生，那是咱们大齐的百姓啊！诸位看官，且听这将军府与宰相府如何蛇鼠一窝，强抢民女，贪赃枉法，桩桩件件，血泪斑斑。严惩李广复，查访宰相府。贤婿，现在满大街都是弹劾你的传单，连我那逆子抢民女的事都被扒出来了，这婚还怎么结？查！又查出是谁在散布谣言，我将要把他碎尸万段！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。李广复，你失了民心，这大齐便再无你立足之地。陛下，民情已激，皇后到了。传旨，大婚当日，全城戒严，收网。主子，禁军动了。大婚当天，我要亲手送他们上黄泉。大公子迎娶宰相嫡女，将军府与宰相府强强联手，真是国之大幸啊！那是自然，在这大齐，谁能越过我李家去？贤婿，明日大婚，便是你我两家权倾天下之时。头儿，将军府4门已换防完毕，周围埋伏了3000弓箭手。记住，陛下旨意，只进不出。若有人强闯，格杀勿论。明白。不对劲，太安静了，
派出去的人还没回来吗？回主母，城中传言已被压下，只是各处关卡突然严了许多。去，把府中亲兵全部调往正院，无论发生什么，一定要护住大公子。主母，明天是大喜的日子，这样调兵怕是不吉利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这心跳得要从嗓子里蹦出来。李广富，你图我相亲，毁我一生，杀我挚爱。今日我要你这万贯家财化作灰烬，要你这满门显贵进入黄泉。李广富，你的死期到了。新娘子到，新人入府，大吉大利。一拜天地。大胆！谁敢在当朝大将军府上放肆？圣旨到，李广富接旨。大将军李广富从塞外敌后，空敌降书确凿，又于辽城大辽县百姓丧尽天伦，更有谋逆之心，意图染指神器。朕令即刻收押李广富及宰相全族，抗旨者格杀勿滥。是构陷！来人，本将的亲兵何在？给我杀出去！李广树，你派往城外的千兵，昨夜已被全部缴械，你的虎符早已成了废铁。父亲，救我！母亲！到底是谁？是谁在背后算计本将？李广富看着你最引以为傲的权势崩塌，这滋味好受吗？李将军，这就是你说的构陷，通敌秘境外族信物，还有这整整3箱私吞的军饷金条，证据确凿。谁能找到那里？能敢！我是大将军夫人，我是。老夫是当朝宰相，陛下怎会？宰相，贪赃枉法、卖官鬻国的账本都在这儿了，带走。别动，观音冲过！别碰我，放开我！我是将军府嫡女。别饶命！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是我爹做的，与我无关。一切只有我和贾雨知道。贾雨已死，这世上绝无人能翻出那些证据。到底是谁？是谁在背后捅了老子这一刀？李广富，你在找我吗？还没结束，姚彩兰，你的报应才刚刚开始。贾雨，不，你是老太君院里的那个老奴，是你偷了本将的密信。将军，老太君若是还在，定会亲手毙了你这卖国贼。可惜他没等到这一天。所有的证据，从通敌信函到辽县证词，全是沈主子亲手收集、亲手送进皇宫的。沈清，那个被本将随手赏人跳舞的玩物，那个被本将踹到流产、吓成疯子的侍妾，我不信，他在我面前跪了15年，他卑微的像条狗，他哪来的胆子，哪来的心机？正因为你从未把他当人看，他才能在你枕边看清你所有的恶。将军，你输给了一个你最看不起的玩意儿。让他来见我！沈清，你给老子滚出来！我要亲眼看着你问个清楚！15年啊，本将竟然养了一头索命的厉鬼在身边。主子，李广富在牢里疯了，撞得头破血流，叫嚣着非要见您一面。他是在怕到了地底下，没法跟那些冤死的人交代。我会去见他的，在他临死之前，我要亲口告诉他，辽县那上百条人命，到底是怎么找他索命的。放我出去！我是将军府嫡女，这饭里有蛆，我不吃。闭嘴！将军会来救我们的，一定会。救？谁来救？
证据是他送的，圣旨是皇上下的。母亲，你斗了一辈子，最后把全家都送进了断头台。大哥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母亲？都是那个沈氏奸夫害的。奸妇，那是生我们的亲娘。我记得16园里被砸开的箱子，9个包裹从满月到及第，每一件衣服、每一双鞋都是他一针一线缝出来的。可我做了什么？我跪在书房前，父亲杖毙他，我亲手砸了那些包裹，我帮着外人欺辱我的亲生母亲。我也打过他，我还叫嬷嬷扒了他的衣裳。你怎么不去死？姚彩兰，你赢了名分，赢了权势，可你教出来的子女个个都是禽兽，个个都恨你入骨。别说了，我是为了你们，为了将军府。我一辈子都想把他踩在泥里，可到头来，我的孩子在怀念他，我的丈夫因他而败，我姚彩兰输得一败涂地。沈主子，陛下在御书房等您，请。罪臣之妾沈氏叩见陛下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罪臣之妾，你送来的那些证据抵得过10万精兵。你不是罪臣之妾，你是朕的大功臣，是朕许你的。除此之外，朕看你聪慧坚韧，这宫里尚缺一位明理的妃子，朕赐你名分，保你下半辈子享不尽的荣华富。谢陛下厚爱。可沈氏这一生14岁入府，便在这方寸红墙里耗尽了心血。妾身所求，从来不是泼天富贵，也不是尊贵名分。大仇既报，沈氏只想回那辽县，守着爹娘的旧土，了此残生。你要回辽县，那里早已是一片荒芜，比不得京城半分繁华。你当真想好了？京城虽繁华，却不是沈氏的家；辽县虽荒，却有沈氏的。罢了，朕不强求。免死金牌与黄金你带走，朕保你一生无忧。临行前，你可还有什么最后的心愿？只要不违纲常，朕准了。求陛下恩准，让妾身去一趟天牢，去见几位故人最后一面。陶红，辽县的乡亲们，我马上就要为你们报仇了。沈清，你这毒妇，你终于敢来见我了！为什么？这15年，本将给过你名分，给过你荣宠，甚至在了城也让你随时左右。本将到底哪里对不起你？你要处心积虑毁了我李家满门！名分、荣宠，你所谓的名分，是把我当成生子工具，生一个夺一个，让我忍受骨肉分离之痛；你所谓的荣宠，是把我当成玩物，随手送给权贵戏耍献舞，践踏我的尊严。你忘了，你为了哄姚彩兰开心，亲手踹掉了我腹中的孩子；你忘了，你为了发泄私欲，在那偏僻柴房里生生折磨死了我的陶红。那是意外，不过是个婢女。那辽县呢？辽县百口老小，那是我的家。你为了立功，为了掩盖粮草不足，把他们当成畜生一样屠戮。邻居家的小黄狗，私塾里那个等我及膝的少年，他们做错了什么？你竟然全都知道！李广富，你这双手沾满了亲人的血，乡亲的血，每一滴都够你下地狱死上1万次。本将是国之柱石，本将是为了大齐。你是大齐的毒瘤，是这世间最丑陋的恶鬼。沈清，你回来！你杀了我！杀了我！这是我为辽县、为陶红、为那个14岁的沈叔的最后一滴泪。老太君，害您的人上路了，您的恩，庆儿下辈子再报。陶红，姐姐带你离开这安糟地方了，恶鬼已下地狱，你投个好人家。李管事，将军府的产业我一分不要，京城的荣华我已经厌了。主子，爹娘，庆儿回来了。回来了，终于回家了。爹娘，我想你回来了。把圣上赏的黄金全部取出来，我要重建辽县，重开私塾。主子，这可是您的养老钱。人活了，地里的庄稼总会长的。我要让这儿的娃，无论男女，都能读书识字，不再任人宰割。
老太君，等来年春天，这里一定很美。辽县活了，我的债是不是也快还完？真美，老太君没骗我，我这一生卑微过，挣扎过，终是在这桃红缕绿时回到了家。